欢乐答题，各位好，这里是欢乐大猜想，我是高博，欢迎各位。每个星期六大家一起欢乐大猜想，我们的规则非常简单，一共六道题目，三位倾情助猜，到底是对是错全凭各位判断。来吧，更热烈的掌声欢迎坐镇现场的三位助猜嘉宾编剧石磊。大家好，我是用足迹丈量世界的石磊。演员高阳，心怀美好，带上微笑。大家好，我是用心生活的高阳。青年学者张雨石，滴水成渊，聚沙成塔。大家好，我是仍在探索世界的张雨石。欢迎三位，三位呢负责猜题，正鼓掌的20位，你们是真正的答题者，请抓住每一题的机会。全场我们设有3档奖品，尽量答得对的多一点，我的意思你懂的，给自己鼓鼓掌，好运与你相伴。来看看今天欢乐大猜想，我们将探索何处。营口鲅鱼圈，一个以鲅鱼出圈的宝地，这里的鲅鱼肉质细嫩，味道鲜美。这里的海蜇口感爽脆，千变万化。这里物产丰饶，瓜果飘香，假日来一场赶海，收获幸福，泡一次地热温泉，放松身心。这里的营口港作业效率领先全国，欢迎来到风景宜人、热情好客的鲅鱼圈。看着潮起潮落，一肚子的海鲜在海边走，对吧？吹吹海风，敢叫鲅鱼圈。第一题我们就先来说说鲅鱼，好不好？都吃过吧？吃过。哎，鲅鱼又叫什么鱼？马鲛鱼。其实在中国这是比较常见的一种鱼啊，所以对于它的烹饪方法呢也是各有不同。那今天呢更介绍几种尤其是不同的，就让我们带着猜想启程走进营口鲅鱼圈。生活在滨海之城鲅鱼圈，最幸福的事儿就是随时可以买到最新鲜、最实惠的海货。这网购都很新鲜，24天。鲅鱼圈依山傍海，物产丰饶，海鲜的种类非常丰富，鲜香肥美的飞蟹，绵软细腻的海螺，干净洁白的毛蛤，鲜甜可口的白虾，每一种都是餐桌上的佳品。但如果作为这个城市的推荐官，鲅鱼圈本地人首先会推荐的是什么海味呢？首选就是鲅鱼，鲅鱼我们有煎鲅鱼、炖鲅鱼，鲅鱼是特产。鲅鱼在饺子，煎鲅鱼。鲅鱼圈，鲅鱼圈，鲅鱼是非常出名的啊。从鲅鱼圈的名字就知道，当地的鲅鱼一定不要错过。这里的鲅鱼肉质紧实细腻，味道鲜美，而鲅鱼圈人也把鲅鱼这道食材做到了极致。鲅鱼最简单的做法就是香煎，原汁原味，外皮酥脆，鱼肉鲜嫩，也是来鲅鱼圈必尝的美味。寓意年年有余、福气满满的鲅鱼炖豆腐，更是鲅鱼圈餐桌上必不可少的家常菜。小火慢炖，让豆腐和鲅鱼的鲜香交汇融合，直击味蕾，瞬间让人食欲大开。色香味俱全的糖醋鲅鱼，酸甜酥脆，开胃解馋，堪称下饭神器。而最让鲅鱼圈人爱得深沉、爱得热烈的，还是那一盘盘 Q 弹饱满、皮薄馅大的鲅鱼饺子。软软糯糯的鲅鱼肉泥，夹带一点点韭菜提味，鲜香扑鼻，口感细腻，百吃不厌。鲅鱼圈要不吃鲅鱼，白来了，是吧？白来了，对呀。哎，这个鲜又鲜。我妈从小咱们就给咱包鲅鱼饺子吃，这个做的太鲜美，太好吃了。鲅鱼的肉质给我的感觉是肉质比较鲜嫩，然后它的弹性比较好，肉质比较好，很好吃，非常好吃。鲅鱼适合做饺子，吃完以后特别滑，特别嫩，
配点韭菜的话特别清香。饺子真的一流了，我敢这么说。今天你看我是大连人啊，我今天吃的饺子让我感受到真是鲅鱼圈不负其盛名。祝你健康快乐，祝你健康快乐。这俘获万千老饕的心的鲅鱼饺子之所以如此美味，是因为在调馅的过程中加入了一种食材，让它的口感更加嫩滑，更加鲜美。那么问题来了，听听请问当地做鲅鱼馅饺子会放哪种食材让口感嫩滑？选项 A 肥肉，选项 B 虾泥，选项 C 蘑菇。单选题三位请判断。刚才真的是很激动，我看宣传片的时候我就已经热泪盈眶了。为什么？我就是地道的辽宁营口鲅鱼圈人。哦哟哟！所以大家知道怎么选择了吧？一定要跟着我去选。你是祖籍在那儿，在那儿成长还是？没错，就是在生在那儿，然后成长在那儿。你这辈子得霍霍多少鲅鱼啊？吃了无数的鲅鱼了。石磊，给你个机会。我们曾经呢说过奇门，我一道都没对。我是奇门女婿，这可是你自己说的，我可没给你接上吧。我人生第一份工作在广东的潮汕的汕头，我们做过一期汕头，我只对一道，错五道。我在汕头待了三年时间。你这个都属于张迪八百，自损已经一万六了。你说你是鲅鱼圈人，不等于鲅鱼圈你就完全了解的透彻？不管怎么说，肯定比你了解的透彻。我说一下，因为我们吃火锅的时候，虾泥是什么口感 ？Q 弹脆嫩嫩滑。鲅鱼圈那个地方养那么多鱼，你还捞不出几个虾来吗？是，所以鱼和虾同样是当地的特产，必然的。为什么不是肥肉？因为我做饭，肥肉起的作用就是提香。啊哈啊哈。好，为什么不是蘑菇？因为蘑菇会抢了鱼的鲜味儿。哦。不要用辅菜和配料去抢它，一定要做到恰到好处的搭配，所以一定是配虾泥。先听听雨石的，选 A 哈，肥肉。其实我也是东北人哈，这个跟这个高阳老师一样，东北人包饺子很多都往里面放肥肉，没错，酸菜馅的饺子啊，芹菜馅的饺子都容易往里放肥肉，就提升它的口感，哎，和它的香味。如果 B 和 C 放在饺子馅里，它不会这么没有存在感，连个名字都没有吧？它叫鲅鱼馅饺子。如果选 B， 那叫鲅鱼虾馅饺子；选 C 叫鲅鱼蘑菇馅饺子。对对对。那虾泥，你得剥多少虾呀？费多大功夫？最后连个名字都没有，太没有存在感了。做虾泥不费功夫，你做过虾泥吗？做虾泥直接用菜刀一碾就是虾泥了。听听人家当地人的说法哈，不要被当地人迷惑啊。鲅鱼是我从小吃到大的，它是很嫩滑的。对对对对对。但是呢，它很容易抱团儿。抱团以后，它很容易粘住，它就会很快拔干，就是你吃上去口感就会不好。对。所以这时候呢，会利用这个肥肉的油脂，发挥它的作用，让它整个馅儿变得更加嫩滑和 Q 弹。太有道理了。其次就是做这个鲅鱼的期间啊，要一边搅一边再加一点水在里边，这样味道会更好。最后呢，你还要腌制一会儿，腌制一会儿。以后，哎，再撒上一把韭菜，你再出锅的时候，那一口真的是很惊艳。嗯，哎呀，我这哪是请来一个嘉宾呢？我直接请来的就是答案，请了个专家。全场第一题，20位答题者请判断。来吧，我们看一下选项分布。哟，高阳啊，你太成功了。相信我，但你要想想，如果是蘑菇或者是虾的话，那我请大家来营口吃，我包场。天哪，好自信呐、啊！这话说的，祝你们好运。验证一下，鲜香味美的鲅鱼饺子不仅是入口的美味，更蕴含了鲅鱼圈人生活的智慧。做鲅鱼饺子，首先要掌握挑选鲅鱼这门学问。鲅鱼的话，生性暴烈，出水3秒钟到5秒钟，它就死掉了。
所以说我们市面上买的鲅鱼啊，基本上都是冰鲜的这种。我今天教几个小窍门给大家，如何挑选这好的鲅鱼。一个呢，就看这个鲅鱼浑身，像这样是通体的话呢，非常的鲜亮，而且眼珠的特别亮，这是说一个新鲜度的表现。再一个的话呢，就是看这种腮非常鲜红，再就用手轻轻的按着鲅鱼身，哎，一摁，这感觉又有弹性，肉质非常厚那种感觉。几个窍门挑选鲅鱼的话呢，绝对是没问题的。饺子好吃，馅儿难调，如何从完整的鲅鱼身上取下新鲜的鱼肉，也是一个手艺活。两手鼻着这个刀口向前走，贴着里头那个翅啊，贴着鱼翅，这样式的话取肉取得干净。然后只需用勺子轻松这么一刮，细腻的鱼肉就取下来了。接下来就是重头戏，调鱼肉馅儿。那究竟是什么宝物可以让鲅鱼饺子更嫩滑更鲜美呢？这个是我们当地人是过鲅鱼馅水饺必备的秘诀啊，猪肥膘肉，它起到这个蒸香的作用，有着滑嫩的作用。猪肥膘切块与取下的鱼泥一起放入调理机中快速搅打，然后可根据自己的喜好加入盐、胡椒粉等调味料，最后再加入鲅鱼饺子的绝佳搭档韭菜，在提鲜的同时又为饺子增色，搅拌均匀，这样一份地道的鲅鱼饺子馅儿就调好了。四方食事不过一碗人间烟火，一份简单的饺子馅儿，处处透着鲅鱼圈人对生活的热爱。一碗热气腾腾的鲅鱼饺子，那是属于鲅鱼圈人的味道。如果来鲅鱼圈，一定要尝一尝。哎，正确答案 A。来，看一看这一题的正确率，正确18人，只有2个人错。很好，答对的嘉宾，我们都有礼盒奖励来吧。啊！哎呀，哇！谢谢谢谢。哦，香煎鲅鱼。谢谢谢谢。我把这盒送给我们老师，好不好？哦哟哟哟！多品尝一下我们家乡的味道。这你这弄的，天哪！敞亮啊，营口人啊，真的敞亮。来吧，我们且听下一题。鲅鱼圈水质肥沃，得天独厚的地域优势和优越的水质，孕育出了优质的海蜇，也使得这里的海蜇以产量高、肉质鲜美、口感脆嫩、营养丰富而闻名。而在鲅鱼圈，海蜇的做法有很多，不仅仅用来凉拌，还可热做。热做最主要的要点就是要快。起锅烧油，葱姜爆锅，放入海蜇和青菜，迅速煸炒，在大火的淬炼中，色香味瞬间喷发。入锅到出锅18秒完成，这就是大名鼎鼎的18秒爆炒蜇头， Q 弹爽口，筋道十足。红烧肉炖海蜇也是鲅鱼圈人餐桌上的标配，新鲜的海蜇皮切块，焯除多余水分，与红烧肉一起炖煮，红烧肉醇厚的香气裹挟着海蜇的鲜美，直击味蕾，让人回味无穷。而这道夏季限定款美食凉拌海蜇，口感清脆爽滑有嚼劲，更是属于鲅鱼圈人夏日必备的凉粉。晶莹剔透的海蜇在厨师精湛的厨艺下，变成了一盘盘造型美观口感极佳的海蜇名菜。这就是独具鲅鱼圈特色的海蜇宴。海蜇不但是餐桌上的美味佳肴，更是鲅鱼圈渔业经济的支柱产业。看我们的大海蜇，哇，原来五彩海蜇，多大！我们这海蜇都是属于成品了，这边有30多斤，我们这海蜇一天呢能出5-6万斤，
价钱呢在5块9钱一斤。如今海蜇的养殖、捕捞以及加工已形成了一条完整的产业链。3月份就开始往里投苗，到2个半月就二点四斤就可以往出出了。我们这主要是吃它海里的维生素，完了这喂猛虾，这是绝对绿的食品。海蜇的养殖不但需要适宜的水温、清澈的水质，还需要精心的饲养。在池塘周围都会围有这样一圈的围网。那么问题来了，第二题，请听题。鲅鱼圈海蜇养殖场里的围网主要起什么作用呢？选项 A 防止逃跑，选项 B 防止撞伤，选项 C 防御天敌。三位请判断。石磊被孤立了啊 ！C B B， 雨石啊，你先说，为什么是 B？ 这个题我觉得还是非常简单的哈。海蜇呢，它本身是一个特别执着的一种小凉菜哦，啊，就是它不撞南墙不回头，它一直往前游。如果说你不给它拿网拦住，它不小心就撞到那个岸上那个石头了，它就撞坏了啊，所以防止撞伤。如果你是防止逃跑的话，那岸边这块没有必要围上啊，它没地方跑了呀。那防御天敌也是一样，也只需要围半个网就够了。哎，你搞过养殖吗？哎，虽然没搞过养殖。谢谢。来，高阳，就算你是当地人，你家没养过这个吧？对，我们家没养过这个。养过海参啊。你家养过海参？对对对。现在在我的眼里，你就是海的女儿。海边长大的嘛，离不开海。来说说你的理由。首先，这个海蜇它是不会自行转弯的，它必须要有一个这样的网，把它保护起来以后，它轻轻地撞到了以后，它会慢慢地掉头。这个海蜇啊，它在海洋里面它生存是很脆弱的，就比如说像海风很大的时候，把它吹到像礁壁上、岩石上，头一撞就撞碎了。哦，如果它被推到了这个海滩上，也就是被搁浅住了，然后就经常会在海边看到这种海蜇，但是看着的时候就变成海蜇干了。哦，所以如果没有这个网子防护它撞伤，那其实是很危险的。我本人养过海类的一些动物。天哪！因为我家里养过一个观赏类的海缸。海缸哦，防止撞伤，你放在鱼身上，鲅鱼那种暴脾气，我严重同意，一定是防止鲅鱼撞伤。哦吼！但是你说防止海蜇撞伤不太可能，为什么？海蜇其实它是光是脆，它还有一些韧劲儿啊。当台风刮过了以后，那岸边礁石上什么会摊了很多的海蜇，那海蜇可真没碎，很有韧性。它游的速度不快，撞是撞不伤的，啊，但是它很脆弱。什么吃海蜇啊？海里的其他动物啊，海龟就吃海蜇。哦，还有其他海里的一些动物，海蜇真的是属于食物链底端的动物，所以我敢说一定是为了防御天敌。全场第二题，动手吧。来看看选项分布。3位防止逃跑，13位认同高阳的 B， 4位不错了啊，石磊有进步了。祝你们好运，来验证一下。咱转圈这个围网啊，主要是围个海蜇呀，就是边上有这个暗礁，有石头，不要呢撒暗礁上，因为它这个如果一旦它撒暗礁上了，它就可以撞碎撞坏了，为了海蜇安全。
B。咱们看看本题的正确率也不错，13位对，错误的有7位。接下来是本场的第三道题，第三道题过后呢，我们要统计20位答题者3题过后的正确率。接下来呢，上奖品，来吧，上奖品。贺海，哎呀，哇，你看我的家乡多好。谁答对了有谁的啊？石老师来。哎呦呦呦呦，借花献佛了。特别不好意思。没关系，没关系。哎呀呀呀，没看出来你不好意思，受之有愧啊。自己就别养殖了，好吧？哎，对。到了海边，可玩的就很多了。哎，对。下一题，赶海喽。每到农历的初一和十五，鲅鱼圈去往海边路上的车辆便会多起来，大家都有同一个目的，那便是去赶海。潮还没完全退，海边就早早聚集了蓄势待发的赶海人。待潮退到底，海滩上已经是人山人海，成千上万的赶海人在此刻共享这大海赐予的盛宴。赵长虹，当地的赶海爱好者，今天他和朋友们相约来赶海。来，朋友们，好，你把这个干嘛的？这个也一人一个，这是捞沙子用的小铲子、小勺子。来，挺齐全啊，挺齐全的。好，来，一看就是老赶海人。据说在这片海滩上盛产花蚬子，一种肉质鲜美的贝类。哎呀，刚才看见一个了。这儿呢，子怡，刚才发生了。子怡，这个那是石头啊？是吗？石头。哎呀，不好意思啊，我妈感觉很像呢，真是。得把手放进去摸，是不是？对。还得用手摸呀。对，你看这不是石头？放起来了吗？那不是石头吗？啊。有，不错。哇，这儿呢，子怡，这儿呢，这儿呢，哇，底呀、啊哎哦。我发现了个大的，怎么样？哦挺大的，挺大，可以哈、啊，这是什么月亮贝吧？是不是？哇、哦，那可以啊，那值钱吧。除了常见的铲子，赶海人的工具也是五花八门，各显神通。蒸屉、收纳筐、漏勺，更专业的还有用筛网的，轻轻松松地筛掉泥沙。无论用什么工具，每个赶海人都可以收获属于自己的满满幸福。如果您是初次来玩的话，一定要在网上查好潮汐时间表，根据当天的退潮和涨潮时间来制定好自己的赶海计划。我们就想找一块属于我们自己的地方，然后跟孩子一起来赶海。暑期嘛，然后孩子学习也很忙，平常也没有这样的时间，正好一家人能团聚。这上班压力大的话，可以来赶海放松一下，去海边吹吹海风，很好的。我们是从吉林过来的，哦，每年都来，就是会有一种挖宝的感觉，很惊喜，特别好玩，有意思。哎，太开心了，我一定要搁这待个一个月两个月的。我觉得在小城市生活呢，首先人们是幸福感是满满的，其次呢哈，我就觉得压力也特别小，生活也是那种慢节奏的，并且物价也不高。除了常见的操作，沙滩上有个赶海人引起了大伙的注意。只见赶海人用铲子铲掉表层的黄色泥沙后，沙滩上竟然出现了一个一个的圆洞。据说洞里会有一种性格霸道的海货，但却是当地人钟爱的一道美味。看这个洞啊，这么大，一个大拇手指肚这么大。赶海人随后便开始往洞里插入一根根竹签。没过一会儿，有的竹签竟然开始扭动起来。这时候，便需要另一根绑有羊毛的竹签登场了。只见赶海人将之前的竹签抽出，转而用绑有羊毛的竹签开始上下提拉，似乎在引诱猎物。钓这种海货的过程，极大地考验着赶海人的耐心，也激起了大家的好奇心，纷纷都来尝试。那么问题来了，来吧，听题，第三题。问鲅鱼圈赶海人用竹签钓的是哪种海货？选项 A 楼姑虾，选项 B
花盖蟹，选项 C 竹蛏，三位请判断。石磊，这回你先开口。我的印象当中，我应该是没有赶过海啊，但是呢，我看过有一些这个电视上别人的一些赶海家是不会钻进那个沙子里面啊哈。我抓过螃蟹，以前啊，我们家是住在嘉陵江边儿，哦，江边抓螃蟹，你要掰开每一个江边的石头，螃蟹一定是藏在石头底下的，而且它也不会藏在泥沙里面。嗯哼。贝壳类的会在沙子里面，你看透气孔一样的地方特别像蛏子啊，一个蛏子长长的细条的，这个大小好像它也能跟拇指差不多，是是，哎，对，蛏子的脾气很暴躁啊，暴脾气，你拿竹签一捅，你再拿个羊毛签子去扇呼它，哦，特别躁，它本来是撑开的，我正在这儿摊着晒太阳的啊，但你去激怒它，它一下抱住那个竹签子就不撒手了，妙趣横生，真长知识，蛏子这个暴脾气是吧？暴脾气吗？所以我相信这道题是竹蛏子。哎呀，石磊老师说的太有道理了，很难得呀。刚才从视频里看到他捞了那么多这个贝壳类的东西，里面没有蛏子。哎，刚才视频里他们拿那个大镊子把螃蟹夹上来，为什么不选择竹签钓呢？你拿竹签钓螃蟹，螃蟹暴脾气就算夹住了，那上来之后一看有人把我拽上来了，我赶快松手不就得了吗？哦，但是竹蛏夹上之后它也看不清外边啊，它眼睛也不在那壳外边长着。嗯，夹的话呀，因为它游的速度特别快啊，而且不常在泥里待着，哎，所以呢选竹蛏啊。我觉得张老师他肯定是首先就没有被那个螃蟹夹过，他抓住了这个东西，你肯定是一顺劲儿带上来了，就能把那个螃蟹带上来的。哎，嗯，那我为什么选择这个螃蟹呢？像我们海边的孩子，真的就是约了几个小伙伴，拿着小桶就会去那个海边去挖各种，当然蛏子我们也都挖过。真好。发现一个小洞的话，就是那个螃蟹如果在里边，它会是吐泡的。啊哈！哦，里边应该是有螃蟹的。我们可能就会拿一些树枝啊，放了以后，没隔多一会儿，它那个棍儿就会自己动一动，就证明它已经抓住它了。那它那个洞岂不是跟刚才我们看到那个画面是不是差不多，也是那种频率吗？对，它那个洞也是，但是可能有的时候不会那么快。如果那么快的话，就证明它真的上钩了。是是。如果没有那么快，你就要换一个毛毛的。我们也会拿树叶啊什么去代替它，就是一个满满的童年回忆吧。好羡慕啊！第三题。祝你们好运，二十位请动手。看一下选项分布，选项 B 十五个，石磊只有四个人，验证一下。感觉拿那个竹签能钓出来一些小螃蟹，竹签粘到小螃蟹之后，小螃蟹可能会有一种应激反应，拿那个钳子就夹到那个竹签了。事实果真如此吗？看仔细喽，好紧张啊！有，看了，让这边让你看看啊，这有一个脚，哎呀，这有一个脚，来了，啊，哦，好大呀！这便是鲅鱼圈的特产楼姑虾，一种喜欢在浅海泥潭中活动的小海鲜，肉质非常鲜美。当竹签插进洞穴里，性格暴躁的楼姑虾便会觉得有入侵者侵占它的巢穴，开始奋力反抗，竹签便会开始晃动，再用带羊毛的竹签插进去，楼姑虾便会夹住羊毛，赶海人找准时机便立即把楼姑虾抽出。出来了，哦，厉害不厉害？好专业啊。那么为什么不直接把它挖出来呢？因为这个下洞太深了，然后还是个 U 型的，得有一米二三吧，要是挖的话工程量太大了。刘先生还告诉我们，螃蟹要到海岸边有礁石的地方去钓。又钓到一个。在长杆上绑点小鱼或鸡架，再用一个抄网就能钓到当地的特产花盖蟹。潮水慢慢涨了上来，赵成红和朋友们也都满载而归。饿了。回到家，大伙准备做一顿赶海家常菜来尝尝鲜。这个是想怎么吃啊？他们要辣炒呗，都是吧？对，行，没问题。这个两个都辣炒。这个呢？这个就是这个炒韭菜呗。
再炒韭菜也行。这个季节的楼菇虾简单清蒸便能体现鲜美本味，猫眼螺和海瓜子焯水浇汁做成捞汁小海鲜，解馋又开胃，花蚬子和蛏子加辣酱辣炒，滋味辣中带鲜。同样，辣炒楼菇虾也非常受大家欢迎。楼菇虾熟喽，开锅啦！哇，一桌具有鲅鱼圈特色的赶海家常菜就做好了。其实真好吃。哪个？我尝尝。上手行吗？这是最好吃的。好吃。这个虾好多黄，好肥呀、啊。嗯。非常好吃。真好吃。好香。哎呀，这个肥啊。哎，我觉得这个卤虾最好吃。这两个现在是季节，是吧？肉挺多。楼菇虾肉质转嫩，味道鲜甜无比。蛏子啊、蚬子啊，包括这个楼菇虾呀、啊，都是我们当地的特产。而且呢，它这个味道真的是特别的鲜美，跟我们平时吃这种海鲜大餐啊是有区别的。平时我们在家里呢，这个简单的烹炒一下呀、啊，包括这个辣卤一下呀、啊，这个味道特别特别好吃，都有家的味道。像我们今天看的这个螃蟹啦，包括这个楼菇虾呀、啊，会有一点点难度。可能你第一次来咱们鲅鱼圈海边赶海，未必什么都会挖得到，也不用灰心，也不用丧气。为什么呢？你可以拿你赶到的一些宝贝和他人进行交换。当然，如果你要什么都没赶到的话，也不用着急，因为呢，在我们海边啊，有很多的当地的一些渔民朋友，或者是他们挖到的这个宝贝比较多的时候啊，可以去他那儿买，也非常方便，绝对让你不虚此行，绝对不会空手而归。你不是小时候玩过吗？海的女儿，对不起大家。评选一下正确率，本题仅有一位，错误的19位。统计一下，三题过后大家的正确率，这不用问了。现在答对两题的很多，13位；答对一题的6位。来吧，我们进入第四题。鲅鱼圈这片沃土被称为北方的水果之乡，到得早不如到得巧，我们去的时候正赶上当地的大集呀、啊！来，下一题，听题。来到鲅鱼圈必打卡的地方便是红旗镇的红旗大集，这里是东北地区最大的民俗大集之一。每个月逢2、5、8这几个数字就会开集，大伙儿一找什么都有啊，大伙儿都来买啊。各种物美价廉的新鲜水果可以让你轻松实现水果自由。红菜5也4块呀？都4块。拿点那个，当然，在红旗大集必买的便是红旗镇的葡萄。丰富的葡萄品种让人挑花了眼，每一种都想买来尝尝。新上耳，又脆又甜啊，免费品尝啊！大葡萄嘎嘎甜，嘎嘎甜，老甜老甜了，上耳大葡萄啦！葡萄多少钱？6块钱，都新来的。18钱，来俩吧。来看成熟了。这块儿。6块6，不行，别留油了。老百姓一年弄个30万、40万的，必然就3来万。来到鲅鱼圈，一定要尝尝我们当地的水果和葡萄，这块是物产特别丰富。葡萄你看有阳光玫瑰，辽峰、飓风、小蜜蜂，玫瑰香等等一系列。我到新疆也吃过葡萄，但是我觉得我们，鲅鱼圈的葡萄不比新疆的葡萄逊色多少。我到我媳妇娘家那个，他们自己种的。在田里面我去摘了吃过，那是真的好吃。鲅鱼圈地处北纬40度，是葡萄生长黄金地带，蜿蜒的葡萄藤绿叶成荫，一串串沉甸甸的葡萄挂满枝头，看上去汁水饱满，令人垂涎欲滴。在红旗镇，葡萄的种植面积达到了2万亩，年产葡萄4000万公斤，被评为全国一村一品示范镇。每天早上5点钟，果农们就剪下新鲜的葡萄，一箱箱装满后等待发往市场售卖。近年来，红旗镇大力推动葡萄产业建设，倡导绿色、生态、有机、创新的发展理念，积极引导农民标准化种植葡萄，全力打造
有的葡萄藤上会有一圈剥去皮的痕迹，据了解，这和葡萄种植技术相关，叫做环剥。那么问题来了，听听，葡萄藤环剥的作用是什么？选项 A， 促进果实膨大；选项 B， 控制植株高度；选项 C， 方便嫁接。三位请判断。B，A， 高阳你先来，为什么选 B？ 我觉得既然是很知名的葡萄啊，它肯定有一个很完善的体系，比如说很量化的科学的种植方法。我觉得他们一定能够控制到一定的高度，就这个高度范围以内的话，它一定种出来的果实是比较新鲜然后优质的。从这个三个选项当中来选的话，这个能够实现这个量化的就是 B。 石磊同意刚才的解释吗？同样选项 B 你同意吗？我们先用人来做一个类比。哎，好，当我们的骨头断了以后呢，你把它接起来以后，那个地方会长一圈，而且骨头断了的那个位置长得特别结实啊哈，真的。所以它人为性的把它剥开一点以后，它那个地方会长得特别结实。为什么要在植株的这个底层一层一层给它剥去外面的皮让它结实呢？是因为当葡萄挂果了之后，它重量特别高啊，有可能它的枝丫还没有趁着这个果实熟了以后断了，哎，麻烦了就。对，所以让它的主要的这个枝干有很强的结实的这个在一定高度了以后有很强的承载能力。于是 A， 选 A 好，促进果实膨大。如果一个树干你把它的皮剥掉一块，它的上半部分，树干的剥掉这块皮的上边就会长出很多鼓起来的像瘤一样的东西。对，就会鼓出来很多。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树它吸收水是从下往上吸收的，是啊，蒸腾作用把水拉上去，但是它运送养料是从上往下运的，它通过光合作用啊生成各种营养物质，然后往下运送，通过树皮。那树皮你给它剥掉了，它运送不下去了，它只能积在上面。是，那葡萄这个藤跟它的原理类似，藤大家也看到了，它类似于木质的那个感觉，剥掉一圈之后呢，哎，它的养料就运送不下来了，都在上面，都憋给了那个果实。所以刚才提到那个词很重要了，就是憋大，憋大，憋大。哎呀呀呀呀呀！来，请动手。谢谢。来看一下选项分布。哎 ，A 十六位，选项 B 只有两位，有两位选 C。来吧，验证。一下，除了环剥，葡萄园里的种植技术其实处处有讲究。最常见的就是给葡萄套袋，这样做可改善葡萄光洁度，预防病虫害。环剥即环状剥皮，在葡萄藤主茎上用刀横向将树皮呈双环状切开，并剥掉完好的一圈皮，切的是葡萄藤主茎的韧皮。这个呢就是一个我们标准的一个环剥操作啊，它的主要作用让更多的养分集中于地上的结果的这个结位啊，让更多的养分集中于去让果实膨大，让产量和品质提升。红旗镇的葡萄以品质优、产量大、品种多享誉全国，远销海内外，已成为全国地理标志性的知名农产品。就这么简单，就是为了果果好，谢谢。来吧，看看本题的正确率相当不错，十六位正确，四位错误。你家乡还有什么好的？除了吃的之外，可以分享给大家。泡澡。你说的怎么这个？我还搓澡呢，泡温泉呢。哦，对，温泉。我们东北跟温泉。温泉跟泡澡是两件。泡澡搓泥儿呢，我还天然泡澡。一起去感受有温泉呢。下一题。红日西沉，鲅鱼圈宛如仙境，坠落人间。
天水相接，这一刻的美仿佛让时光静止。漫步鲅鱼圈海滨，感受浪漫海风，观落日海景，正是夏日避暑休闲的不二之选。如果玩累了，鲅鱼圈已为您准备了消解旅途疲乏的最好方法，那就是泡温泉。鲅鱼圈的温泉源自于深海底层地热之水，泉水清澈透明爽滑。鲅鱼圈的这个温泉呢，整个出水量比较大，我们的日出水量大概在6000吨以上，而且在这个水蕴含的这个矿物当中呢，我们这边的这个温泉富含铯元素啊，这个铯元素也是对我们人体的身体具备一定的这个医疗跟保健的作用。鲅鱼圈还有中药温泉、果冻温泉、雨林温泉等很多特色温泉。这真舒服啊，真舒服，贼拉拉的舒服啊，非常解乏。泡完温泉以后，明显感觉到皮肤的那个毛孔会比较细，非常好啊，每天来泡，我都来2个月了。而这里更是孩子们的天堂，造浪池、螺旋滑梯，孩子们一边玩耍一边享受鲅鱼圈温泉水的滋养。鲅鱼圈优质的温泉水吸引了来自全国各地的游客，邀35好友寻一处温泉享一池温暖。那么问题来了，停，在37摄氏度的温泉中建议泡浴多长时间？选项 A 15分钟，选项 B 30分钟，选项 C 45分钟，请判断。A B， 雨时跟大家都不一样，雨时先来，选 B 30分钟啊。首先呢，泡温泉时间确实不宜过长。嗯哼。泡温泉有2种，一种是水温比较高的那种，还有一种呢是水温跟人体比较接近的那种。那这个题呢，它就属于水温跟人体比较接近的。是。一般水温比较高的那种啊，一般建议泡10到15分钟，因为泡多的话太热。对。但是呢，从视频里也看到了，里面人一边泡温泉还一边喝茶啊，时间也不能太短吧？对对对，那你喝茶还没来得及喝两口呢，就上来了哦。所以呢，哎，就选长一点的，选30分钟。嗯，为什么不选45分钟呢？如果你在里面游45分钟，这皮肤就泡起来了，它也不利于健康。我可能觉得张老师可能忘记了这个建议二字，这个建议很重要。在这个题里边，其实是建议这个词啊，就是代表了绝大部分人群都能够适应的温度。在我家呢，它有很多小区是自带温泉的，就你可以起床以后实现温泉自由。哦，起床啊我居然在这儿。比如说，如果要是新手小白或者是我们游客来我们家乡去泡温泉的话，我首先个人是建议，就很贴切这个问题，就建议大家是在15分钟以内，然后不管泡多久，我建议大家就泡完以后了，还可以喝一点水去补充一下你身体的水分。您刚才说张老师没有注意到建议二字，嗯，我觉得张老师你没有注意到建议前面那个逗号。我泡温泉不是一哆嗦，直接三十分钟一泡干完得撤，是不是这意思？嗯，这逗号是什么呢？短暂泡多次，歇歇，然后再泡。啊，你中间要有时间间隔。对对对。我曾经举过一个很凄惨的例子，是我自己身上的一个亲身体验。嗯，我在广东惠州那边泡温泉的时候，我是第一次蹦一下就跳到大池子里，突然一下就觉得胸闷。哦，会。哎。一下子觉得胸闷，我们没有泡到30分钟。泡温泉其实也跟我们一样，跟运动一样，是会加速新陈代谢的，会对我们的人体会有一个很大的消耗。哎，你是多次少泡是最好的建议，对我们的身体的消耗也相对低一点，对我们的心血管也是一个很好的健康的保证。哎，对，15分钟是最对的。第五题之后要统计答题正确率，动手吧。好，谢谢。来评选一下大家的判断，15分钟12位，占一半强，半个小时有8位，这就不少了。雨时，
没有任何人觉得泡45分钟是妥当的。第五题，祝你们好运，验证一下。我们建议沐浴温泉的时间呢是10到15分钟，不建议超过15分钟，因为长时间的沐浴温泉会使我们体内的水分流失过快，产生脱水的一种情况，我们温泉水的密度大，浮力也大，会消耗我们的体力，然后长时间沐浴也会产生疲惫感，还有就是身体产生不适呢是循序渐进，当我们真正的就是感受到不适的时候，那一定是非常非常的难受了，所以建议不要超过15分钟。温泉虽好，切莫贪长。泡温泉下池前，先试探水温，先从低温适应，逐步泡向高温，可分多次反复浸泡，每次泡浴时间不要超过15分钟，且需及时补充水分，以免造成脱水晕眩。哎，15分钟，安全第一，安全第一。但是喝着茶呢，还泡。缺水吗？他直接一坐起来，然后休息一会儿再跳下去。他多喝点茶不就有水了吗？来看看正确率，12位正确，赶得不错。回答错误的8位，是雨石给带跑的，是 C 呢，一个人都没有啊。来，谢谢。5题过后，20位答题者的正确率，5题的0位，4题的5位，3题的10位。2题的5位，1题的0位。那自古以来，营口呢就是水路重要的码头。那么今日的营口港依然是风华正茂，而且加上如画的码头风景，让它入选了中国10大最美港口。所以，去海港看一看。最后一题啊，来吧，看题。营口港，东北地区最大的货物运输港。辽东湾经济区的核心港口，那么作为普通人，大家都好奇偌大的港口到底是如何来协调运作的。其实一个港口最重要的任务就是从货轮上装卸集装箱开始，首先按桥通过吊具吊取集装箱，将其精确放置在卡车上，把车再将集装箱运到厂桥下，再由厂桥司机将卡车上的集装箱抓取堆放到场地内，一条完整的货船卸货流程便完成了。不论是岸桥还是厂桥的司机，都是通过对吊具的精准控制来实现装卸集装箱的，既要保证稳，又得速度快。通过岸桥和厂桥的完美配合，才能形成一个高效工作的港口。近年来，随着港口吞吐量的逐年攀升，营口港的工作人员也精益求精，打造匠心精神，从而提高作业效率。刘希民，营口港厂桥司机，工作经验13年，今天他将配合我们进行一项挑战实验，将一根钢针固定在厂桥吊具一侧，地面设置靶子，红色靶心直径4厘米，往外增加一环的同心圆直径9厘米，再加一环则为14厘米。刘师傅在8层楼高的厂桥上，通过对吊具的操纵来让钢针穿过靶子，以此来测试他的操作精准度。地面准备完毕，收到，请回复。收到，收到。开始试验。实验开始，刘师傅开始缓慢放下吊具。然而当天的风力达到了6级，钢丝绳也出现了摆动，这样的条件极大地增加了刘师傅的操作难度。最令人窒息的是，从高空中俯视，靶子已经变成了黄豆大小，而靶心则已经无法用肉眼识别。因为风的干扰，吊具一直在晃动，刘师傅凭借经验紧张地调整位置。实验的最终结果究竟会怎样？天气的因素是否会影响今天的实验进行？那么问题来了，听听，请问营口港厂桥司机的操作偏差可控制在多大范围？选项 A 15厘米之内，选项 B 10厘米之内，选项 C 5厘米之内，请判断。最后一题，
好统一啊 ！C C C。哎呀，石磊先来 C。我曾经看过一个视频，一个开挖掘机的师傅，在他的挖掘机上绑了一个开啤酒瓶的那个开瓶器，以后去开啤酒瓶，能精准的开，也就是说，在操作这种大的机械设备的时候，他能做到误差率非常的低的。没错没错，卡车的卡损和集装箱的卡损之间，这个误差必须得保证在5厘米以内才行。如果多过5厘米，你看10公分就这么长了，15公分这么长了，它一定是扣不上的。对，所以我相信是5厘米之内是能做到的。我也选 C， 5厘米之内。像我是学微电子专业哈，那个芯片里面的这个线条它更小，是它都是几个纳米的这种线条，所以在这个条件下它就得更精准。那咱们这个虽然是大范围的，但是在我的习惯里，我还是想选一个更精准的，误差更小的。没错没错。好，两位男生呢，其实刚才都是男生的视角，他们会设想到这个结构啊如何，女生一般不具备这样的视角。高阳，你是怎样推出五厘米这个选项的？其实啊，我们在现场的话，我觉得可能感受不到这个几十米高几十米宽那么大的一个场桥，它有那么大的，就这个场桥其实很震撼的。如果我们切身实地的站在那儿看的话，其实是会为它而就骄傲和感动的，尤其是师傅那种精湛的技术在。但是呢，我为什么想都没想选了5厘米呢？就是因为我们营口港是在整个我们东北来讲，就是它已经非常非常有名了。我相信就在这整个营口港能够工作的人员，他的技术一定是非常过硬的。最后一题了，前面的成绩相当不错，最后一题也祝你们好运，请判断。评选选项分布，四位相对保守一点，10厘米，而16位都觉得应该精度控制在5厘米，这跟我们三位住宅加密和判断也是一样的。来吧，最后一题验证一下。营口港6级风中，长桥司机刘希民继续接受挑战。风，在地面上看，随着风的吹动，钢针的移动幅度很大。试验呢，是我们平时这个技能比武的一个内容，提高我们司机的技能水平，从而能提高我们港口的作业效率。而刘师傅只是整个营口港众多能手中的一员，正是这种多年来兢兢业业的工作态度和追求卓越的工匠精神，造就了这座高效率的港口。正确答案 C， 最难的条件可以达成，可以做到，非常不错。我们看看本题的正确率，16个人正确，谢谢。下面我们在后台就要计算一下，6题过后，大家有多少人能上台？我觉得会是乌泱乌泱的。由于最后一道题成功率这么高，请三位来分享一下今天这期节目录制过后的这个感受。石磊先来。对于那么一个海边的一个港口城市来说，确实跟我们内陆长大的一个孩子确实有非常大的吸引力，不一样的生活。夏天我特地问了一下，我说夏天那凉快吗？夏天倍儿凉快，肯定。冬天还不是干冷，是湿冷，不一样。所以一年四季我们到了鲅鱼圈都能有不一样的体验。其实咱们今天这个节目刚开始的时候，我看到那么多吃的我就特别馋，就是这个海鲜那个海鲜各种做法
啊，糖醋鲅鱼啊等等哈、啊，我就特别想吃。在回答问题当中，我能感受到两位老师包括现场朋友们的热情，对我家乡的这种热爱。当然作为一个营口人，我看到这些片子录出来我家乡这么美的时候，真的是很骄傲。欢迎大家能够多来我们营口，然后来美丽的鲅鱼圈，把这些美食美景带给大家。下面我点到的名号的都有机会上台来领奖，来吧，面对他，答对四题的有多少？六位。哦，答对五题的有几位？五位，相当多呀。他们分别是一号位、九号位、十一号位、十五号位、二十号位，五加六。11位，一半以上都登台，相当了得了。答对6道题的有没有？没有，很遗憾。但是你们上台的一共11位，相当厉害，给自己鼓个掌吧。台上请。来了，祝贺祝贺祝贺！来吧，一起打开属于自己的礼物，11位。我们下周再见。